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3月14号，星期一。那今天还是来讲一下疫苗的状况哈。那昨天周日的时候，辉瑞的这个 CEO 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就表示说，打第四针势在必行，是 necessary 哈，是必要的。那同时的话，他也说，他说那现在打的第三针的话已经非常好了，那他好到可以防止你染疫之后住院或者是死亡，但是他没有足够好到不让你得新冠，然后他也不持久，所以我们现在上了第四针的这个报告，也看 FDA 什么时候能够批准哈。我们看看专家会怎么说。那同时他也宣称说第四针可以防止所有的新冠的变种。那听起来第四针好像是一个很好的东西。目前为止，第二针的加强针，也就是第四针，已经被批准用于一些免疫功能低下的人，但目前尚不清楚 FDA 是否或者何时会批准为健康的青少年或者成年人注射第四剂？但是辉瑞的 CEO 布拉称，他预计新冠加强针将成为每年一次的疫苗，就像流感疫苗一样。他补充说，辉瑞正在研究一种能够提供更好保护的疫苗。他说他们非常努力的在研究，不仅要制造一种能够预防包括奥密克戎在内的所有的变体的疫苗，而且是一种可以提供保护至少一年的疫苗。他说，如果我们能做到这一点，这样我们就能够回到过去的生活方式。然后他还表示，预计辉瑞疫苗会对5岁以及以下的儿童有效性数据将在4月份准备好。如果结果是积极的，并且获得批准的话，这将使第一批针对5岁以下儿童的疫苗接种在5月份开始。此前的一项试验发现，2剂疫苗对6月到2岁的儿童有效，但并未能促进2至4岁儿童的强烈免疫反应。这促使辉瑞开始为5岁以下儿童测试3剂量版本的疫苗。不过呢，虽然辉瑞的 CEO 说的天花乱坠，但是实际上根据科学期刊《Nature》指出，以色列的一项研究显示，接种4剂信使核糖核酸疫苗后，那体内综合抗体水平会回复，但不会超越接种第三针后的浓度，代表疫苗产生抗体反应的能力达到了上限。那当然，据这项调查，研究人员也指出，虽然接种第四针疫苗仍没法阻止感染，但对长者及高风险人士来说，可以有助预防重症。听起来是不是特别的熟悉？当疫苗的无论多少针不能够预防感染，它也不能够使体内的抗体恢复到某种浓度的时候，那么它们就有预防重症的功能了。不过呢，最近对辉瑞也好，对各大疫苗公司也好，有一个很不利的消息，就是CDC 的每周的发病和死亡报告显示，对于5到11岁接种了2针辉瑞的孩童的染病和致死率的每周报告显示，它的这个有效率只在31%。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孩子是5到11岁的话，如果他接种了2针辉瑞的疫苗的话，不管是防止他染病也好，还是防止他死亡也好，它的这个有效率只在31%。31%是指比半数还要小的一个概念哈。那也就是说，根本也没什么用。这是 CDC 上周五新发布的一个针对奥密克戎的一个数据哈。对于5到11岁的接种了2针辉瑞疫苗的孩子来讲，他防止不管是有症状还是无症状的一个新冠的感染率，有效性只在31%。这个研究呢，就找了5到11岁的一共1052个孩子来做试验，来做对比试验哈。那同时的话，那他们还做了另外一组，就是12到15岁的这个年龄组，那一共有312人。所以这个跟踪报告的参与者总共在1364人。即使是这样的一份报告，有效性只在31%的这样的一个报告，还是被总结说疫苗是对5到12岁的孩子有效的。据 CNBC 报道，纽约州卫生部门发现，在12月13号到1月24号期间，辉瑞防止在这一年龄组的孩童得新冠的有效性从 68% 已经降到了 12%。 那也是在这个时间段，保护患者不入院的有效性也从 100% 降到了 48%。这就是他们强制儿童打疫苗的一个有效性的一个报告哈，这是 CDC 发放的数据哈，不是任何其他的媒体篡改过的数据，或者任何的科学家发放的数据哈。那另外，在弗吉尼亚的安德格尼县哈，有一个儿童诊所的门口就贴了一个
通告上面就说，那如果您的孩子接种了新冠疫苗的话，那我们不能够清除您的孩子对参加体育运动的这个危险，也就意味着说，如果您的孩子打过疫苗的话，那专家们或者是儿科医生们会很担心他参加体育运动的这个能力，这个是很奇怪的一个事哈。那如果您有孩子，您应该知道您的孩子在打过任何疫苗的任何不管是麻腮风还是任何疫苗的之后，他们都不会被限制体育运动，虽然他们可能会被劝说哎，休息一会儿，但是绝对不会被限制体育运动，或者是说哎，打过疫苗之后就会担心他们参加体育运动的这个能力哈。那当然他这个通告说的很光冕堂皇哈，他就说哎，那体育的这个医生就表示说，体育医生基本上希望保证你们在竞技场上 不会有很高的突然的心脏病的死亡的状况，新冠接种影响到了你的这类的风险，根据全球的案例和疫苗的不良状况的监控，我们现在采取了一个更为预防性的体育医生的签署豁免的一个政策，就是说如果您接受过任何新冠疫苗的接种的话，如果您没有进行抽血的化验或者是甚至是心电图的一个测试去排除潜在的心脏的损害的话，那我们不能够排除您参加体育竞技的一个风险。那我上次有讲过佛罗里达的 Orange County 的这个学区就出了一个类似的通知，说如果学生要参加体育竞技的话，任何 sports program 那他们都必须要做心电图哈。那现在弗吉尼亚的这个儿科诊所也有类似的规定，就显示如果您的孩子接种了疫苗，他们很担心他运动之后可能会有包括心脏病致死等较高的风险。那同时的话更可怕的是，我看到一个材料显示泰国政府健康安全部门已经赔出了$450,000的这个钱给到打过疫苗的报告有不良反应的这个病人哈。那这个时间是从去年3月19号到今年3月8号差不多整整一年的时间内泰国赔出来的这个赔偿金。那泰国打的疫苗包括阿斯利康，包括中国的科兴，也包括辉瑞等其他的疫苗哈。泰国卫生健康官员就说他们赔偿了有15.8亿的这个泰币，那就是$450,000给总共10,000+的报告不良反应的这个病人。那他一共有15,933个人报告不良反应，那其中有2,328例被驳回，那仍然有12,714例被赔偿哈。那这个赔偿呢，它就包括这么几个档次。那第一个档次就是如果有死亡或者是终身残疾的话，那他赔偿408,000。折合成美金就是11,900块钱。第二个档次就是说可能四肢少了一只，或者是影响到了您谋求生计哈，影响到了您挣钱的话，那他赔248,000，也就是7,178美金。那第三档次得了慢性病，那他赔偿是108,000，也就是2,990美金。那在2,328个被驳回的这个案例中，又有800多个在上诉。这就是泰国赔偿的一个状况，这是我看到的目前为止那第一个国家在赔偿因打疫苗遭到不良反应或者不良后果的这个病人的一个案例哈。 OK， 这是今天的播报，我希望您喜欢，如果您喜欢的话请赞助点赞留言转发，感谢您的收看，加油。